我觉得舞蹈对我来说是一个不可缺失的一部分，嗯，我觉得我会一辈子都会跳舞。大家好，我叫斗鸡兰，姚老师还给我取了一个好听的名字叫金花，我是大理的白族，我现在是一名舞者。那在11岁的时候，杨丽萍老师她去我们村子里面选演员，当时我就给她打了半碗鞭，唱了白族调，就被选上了。之后我就一直跟着杨丽萍老师学习舞蹈，跳了18年。那个时候我经常写日记，每天上面写的一句话就是笨鸟先飞，因为我觉得自己太笨，别人要学3遍会，我可能要学20遍、30遍。我每天就想着自己什么时候也能像他们一样，能快快的把那个动作学会。别人睡觉了，我就对着镜子1遍、2遍、3遍、4遍，重复的练着老师教的动作，直到练到我的膝盖跪出了血，直到我真的没有力气再去练习它。10年后的有一天，我跳了主演，我从最后面跳到最前面的时候，那一刻我对自己说，你的付出是没白费的。那我经常就一个人在排练里面跳舞，有的时候到心情不好的时候或者心情好的时候，我去跳舞的时候对我来说是一种解压，我用我的情感和表达用肢体来表现出来。有的时候可能就一个人在排练厅里面用呐喊，用身体的力量，用身体的安静去感受地面，去感受身体的每一个关节，去感受此时此刻当下的想法。每天来排练里面跳舞对我来说是一种特别美好的享受，因为那个时刻我不会去想任何的事情，我只是活在当下。那我觉得就是舞蹈它是多样性的，它不但是说只是一个跳舞，那现在我也是一样，我不单单只是一个舞者，我还慢慢还在学编舞，我还在融入戏剧，戏剧跟舞蹈跟编舞的一些整一个的一个柔和，一步一步的去探索，然后去做，不要给自己设限。那这个世界呢，是我相信是有磁场的，当你在这里发出了信号以后，另外一个世界的窗口会接收到你的信息，并且会找到你，然后让你去成为或者是你想要的那件事情。只要足够的努力，足够的去勤奋去做这件事情，肯定会有一些光照在你的身上。